我妈说的没错呀，我婆婆跟田丰从以前到现在就有不清不白的绯闻。同样身为女人，我真是替她感到不耻和悲哀。唉，不行，我一定要跟她好好的谈一谈。哎，莹莹，你还没睡啊？妈，听说明人的身份已经确定，他确实是我们李家的子孙。没错，他确实是我们李家的子孙。那我想问你，为什么奶奶至今还在怀疑？为什么灯彩叔还有宝玉姨？莹莹，你是想问我跟田丰有没有暧昧关系，是不是？你大可以直截了当地问我，不需要这样拐弯抹角。从我嫁入李家这段时间，我从来没有做过对不起李家的事。对不起妈，我并不是想去说你这些，我只是想知道明德的爸爸为什么在回来那天晚上会溺水而死。从过去到现在，你有没有追究过？你说这些话什么意思？你在怀疑什么？我告诉你，这件事情跟田丰没有关系。事情已经过了这么久，我也倦了，我也烦了，我不想再追究什么。这几天我很累，我困了。妈，奶奶说在事情真相没有明了之前，希望你不要和田丰见面。我办不到，我答应了田丰的老婆，这些天我都会过去陪她。妈，你这样只会伤害到明德和明仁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去做呢？这有什么好伤害的？你们可以交自己的朋友，我也有我自己的生活要过。我为李家守了20几年的寡，我要照顾老的，要照顾小的，为了生活我得出去工作，我去帮人家洗衣服，去帮人家做饭，我从来没有抱怨过。如果要说有的话，那就是现在。奶奶年纪老了，她责怪我，她不谅解我，这我没话说。怎么现在你们这些小孩在逼问我，在责怪我，甚至还怀疑我这个妈，是不是？妈，我们不是想去指责你、怀疑你，我们只是遵照奶奶的意思。我不管是不是奶奶的意思，不过莹莹，我告诉你，我做事情有我自己的原则，你们管好你们自己，其他的我不想说了。奶奶就是因为太生你的气，根本就不想当面跟你谈这些话，所以把我留下来跟你说这些事情。如果你不愿意听我这个做媳妇的说这些话，没有关系。但是如果你继续和田家来往的话，奶奶只会更伤心，明德只会更痛苦。明德我已经管不着了，他现在长大了，翅膀硬了，他连你这个老婆都管教不好，他有什么资格来管教我这个妈？妈，你说这话什么意思？我哪有做错过？我嫁给明德到现在，我从来做事情是规规矩矩，做人是清清白白。什么叫做你规规矩矩、清清白白？你说这话的意思是说我做了对不起李家的事，是不是？我什么事情啊？要这样大声嚷嚷的啊？奶奶，我照您的意思跟妈去说，妈不听。怎么，你到现在还坚持一定要跟那个姓田的来往？妈，你不要逼我。我已经答应了人家，我要去做我该做的事。妈，什么叫该做的事？什么叫不该做的事呢？你给我闭嘴！这里最没有资格说我的就是你。我怎么就没有资格了？你当然没资格。你是我们李家的长孙，奶奶最宠的就是你。从小到大，有什么好吃的好用的，奶奶都依着你，所以养成你自大的个性。你那天在医院是什么态度？我还没有说你呢。你不管好你的老婆，倒管起我这个妈来了，啊？好啊，这叫做上梁不正下梁歪。做母亲呢，就要行得正坐得直，儿子媳妇儿就不会看不起他。你们看不起我？你跟我说，你们真的看不起我吗？还是你被人怀疑，你都应该极力证明自己的清白。可是你作为母亲，你做什么了？我倒想问你，你妈是怎么教你的啊？好了，喜鹊，我还没有教训你，你居然在我的面前教训我的孙媳妇。这20几年来，
我一直受你的教训，我也都很听你的话。但是妈，如果到现在你还怀疑我做了对不起靖王的事，那我真的不知道要说什么才好。这些年来，我活得好累，活得好痛苦。现在事实都已经证明了一切，所以妈，如果你还要怀疑我，还要不相信我的话，那么我就……你就怎么样？啊？我只好随希望去，好落个干干净净。好啊，太好了！以前在乡下，你是人前妈，人后妈，跟前跟后，就怕我这个婆婆有任何的差错。哼，现在进城碰到你的老情人了，态度也变了，说话也硬了，说话也敢顶我了，居然还敢在我面前说要死。好啊，要死大家一块死，我先死给你看，我要死。奶奶别拉我，奶奶让我死，让我死。奶奶你别这样，奶奶妈说的是气话。奶奶你不要再生气了，妈刚才不是说过了吗？她有她的朋友，她有她的想法和做法，咱们现在就不要去管了嘛。好，我们不要再说她，随便她要做什么说什么，气死我了。明德，她是你妈，有什么事情你去跟她说，我是说不过她了，我去照顾奶奶了。你有必要这么做吗？把奶奶气成这样子，这么说我老婆。你把你自己管好，还有你那得理不饶人的老婆，你也把她管好。明德，我不敢说我很孝顺，可是从以前到现在，我没有顶撞过奶奶，我没有忤逆过奶奶。没错，时代在变，社会也变了，可是我们中国的伦理不能变呢。除了今天，我从没有敢大声跟奶奶回过一句话，可是你看看你那老婆，她这么瞧不起我，她这么对我，是不是我做了什么事情对不起她？妈，对不起，我真的不知道你是否真的做了对不起我们李家的事，可是我知道那个姓田的对不起我们李家，我们每一个人都不希望你跟他在一块儿。知道这一点，如果你还需要这个家，还需要我这个儿子的话，请你以后不要再跟他见面了，可以吗？乡下的事别让妈知道，啊！我明白了。
明德啊，上班了。奶奶早。你妈呢？我一早起来就没看见她。昨天她一夜没进去跟我睡啊。难道昨天夜里就出去了？奶奶，我想妈应该是早上出去的。对了，奶奶，早上天快亮的时候，我好像听到门的声音，可能妈是那个时候出去的。好了，别安慰我了。不管她是早上出去还是夜里出去，我们现在管不到她了。你上班去吧。嗯，我知道了。照顾你。嗯。小心点啊。嗯。莹莹啊，你和邓才他们联络好了吗？联络了。他说一会儿来接我们。